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《沧海传》来袭，肖战更帅，全员入局，就这么被硬控了一秒又一秒。近期，由肖战主演的古装权谋剧《沧海传》自开播以来便迅速走红，凭借紧凑有力的剧情架构、环环相扣的权谋布局、深邃的情感表达以及主演阵容的精湛演技，强势占据观众视线，成为当下最受关注的热播剧之一。这部剧不仅延续了国产古装剧在美术和叙事上的高水准，更在人物塑造和情感张力上实现了新的突破。作为本剧的核心人物，肖战饰演的沧海一角承担了整部剧近乎全部的情感与逻辑主线，其角色之复杂、成长之曲折、命运之多舛，在当下的权谋剧中都属上乘。而肖战也通过扎实而内敛的表演，将沧海这个人物的成长轨迹、心理变化及其隐忍中的锋芒诠释得淋漓尽致。剧情开篇即高能，命运巨变拉开权谋帷幕。《沧海传》以一场震撼人心的灭门惨案作为开篇，为观众迅速营造出紧张而压抑的氛围。大庸国钦天兼兼正义族，原本荣耀无双，位高权重，然而在一夜之间满门遭屠，血流成河，只留下年幼的稚奴一人，苟延残喘地活了下来。剧集在这短短数分钟内便精准地塑造出巨大的反差和悲剧张力，为后续10年隐忍与复仇的主线埋下伏笔。少年稚奴自此隐姓埋名，在民间潜藏10年，期间潜心钻研营造之术与纵横谋略，只为有朝一日能重返朝堂，查清当年灭门真相，为家族洗冤报仇。这种蛰伏10年，只为一朝雪耻的人物设定虽不新鲜，但《沧海传》通过对细节的描摹与心理层面的深刻刻画，让这一复仇设定更加真实而动人。这10年是沧海身体与心智双重成长的10年，他不再是那个任人欺凌的少年，而是逐步修炼成一位能于权谋漩涡中保持冷静、掌握局势的谋士。沧海的成长并非一蹴而就，而是经历了一次次失败与磨砺，是以血与泪铸成的复仇之路。步入权力核心，棋局之中险象环生。成年后的沧海改名易貌后，重新踏入京城，并主动投靠当年主导灭门案的平津侯。从最底层的幕僚做起，表面顺从，实则步步为营。每一个眼神，每一个动作都暗藏心机。其生存与复仇之道在这段剧情中展现得极为精彩。沧海对局势的洞察，对人性的拿捏，在平津侯府与朝堂之上皆有淋漓体现。他清楚地知道，只有深入敌营，获取信任，方能有机会翻案复仇。于是他用智慧与耐性稳扎稳打，一边赢得上位者信任，一边暗中收集线索，逐步揭开当年的阴谋迷雾。这段剧情将观众彻底拉入到朝堂权谋的漩涡之中，每一集几乎都有惊心动魄的转折与反转。沧海面对的不只是外部敌人，更有不断涌现的内心拷问：是坚持本心，还是为达目的不择手段？正是在这种权与义、忠与私、爱与恨的激烈碰撞中，角色的多重面貌与心理矛盾逐渐展开。演技大突破，肖战诠释人物多维成长。在这部剧中，肖战的表现堪称一大惊喜。他将沧海这个人物从少年到谋士，从隐忍到爆发，从冷血到温情的复杂心理历程演绎得极为细腻。他不靠大声哭喊来表现情绪，而是通过眼神、面部肌肉、呼吸节奏等微妙变化，将角色的情绪层次层层推进。例如，在沧海得知最信任的兄弟竟是当年灭门惨案的参与者之一时，肖战用一个几秒钟的眼神变化，传递出震惊、痛苦、愤怒、克制与最终冷静。这一场景没有多余对白，却成为整部剧最让人印象深刻的高光时刻之一。
而在面对香案图时，肖战的表演则更显柔软与克制。他从最初的试探与设防，到后来的信任与依赖，再到最终真情流露，整段感情线的变化自然流畅，充满张力。他用细致的演技为沧海赋予了真实可感的温度，使这个角色不再是冰冷的复仇机器，而是一个有血有肉、有情有义的复杂人物。张婧仪精彩演绎香案图，情感线克制而动人。剧中由张婧仪饰演的香案图是沧海最重要的情感线索，也是整部剧女性角色中最为突出的一位。她的设定虽初为辅助角色，但凭借角色本身的魅力与演员自然流畅的演绎，很快赢得了观众喜爱。香案图表面柔弱，实则果敢聪慧。他起初与沧海的相遇带有极强的目的性与防备心，二人彼此利用，各藏心机。然而在共同经历了无数危机与考验之后，两人逐渐建立起深厚信任，并在潜移默化中滋生出真实情感。他的存在为沧海的复仇之路带来一丝温暖与人性光芒。他的坚定、果断、善良，不仅让沧海在黑暗中看到希望，也让观众感受到人在至暗之时所能依靠的情感力量。两人的感情线不腻不脱，反而在权谋与背叛的交错中显得尤为真挚动人。群像出彩，配角共筑权谋大局。除了主角表现抢眼，配角群像也构成了《沧海传》不可忽视的亮点。周琦饰演的义气兄弟，性格爽朗，机智过人，是沧海为数不多能倾心交付的人。在一次次生死考验中，他始终不离不弃，兄弟情深令人动容。黄觉饰演的权臣，则是老谋深算、善于借势之典型。他在朝堂中翻云覆雨，表面忠诚，实则藏锋，深谙权术。于南出演的女权臣虽然戏份有限，但其一出场便气场全开，展现了强大的驾驭力与野心，令人印象深刻。这些配角不仅推动了主线发展，也通过自身的故事与选择，反映出大庸王朝朝局之下的多元人性、忠诚、背叛、贪婪、牺牲、仁义，各色人物交织出一幅宏大的古代政治图卷。精致制作加持，整体质感再上台阶。《沧海传》在视觉呈现上也达到了极高水准，剧组在布景、服化道、灯光、摄影等方面精益求精，营造出既写实又富有审美张力的古代氛围。宫廷、街市、山川、牢狱等不同场景转换自然，细节真实可感。服饰设计精致考究，不同人物身份的差异通过服装细节精准展现，既具视觉美感又服务角色个性。配乐方面，背景音乐与剧情情绪完美融合，在紧张处助推节奏，在情感处加深氛围，增强了观众的沉浸感。更值得称道的是编剧团队在情节设置上的匠心巧思，每一段情节都环环相扣，几乎无水分，每个事件都为主线服务。剧中案件设计极具质性与复杂性，不仅具有悬疑感，还不断带出新的真相，保持观众持续追剧欲望。总结：一部权谋剧的高峰之作，情与义的深刻探索。综合来看，《沧海传》无疑是一部具备深度、厚度与广度的古装权谋剧。它不仅有跌宕起伏的故事，复杂精妙的权谋设定，震撼人心的情感描绘，更有一众实力演员对角色的精彩诠释。这不仅是一段关于复仇与权力的故事，更是一场关于人性、选择与信仰的深度旅程。沧海的忍辱负重，香案图的果敢忠诚，兄弟情谊的可贵，敌我之间的缠斗，构成了一个关于信念与坚守的宏大叙事。《沧海传》告诉我们，在纷乱的时代与权力的博弈中，唯有守住本心，不忘初心，方能穿越黑暗，见得光明。不知道大家看完这部剧，最喜欢里面哪个角色，
或者对哪个情节印象最深刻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一起讨论讨论。